大家好，这里是原来是这样子频道。今天来到很有趣的地方，路边、哦、就在新美街。新美街在哪里呢？新美街在台南的市中心、哦、今天来这里晃一晃，然后看到石斛兰在这里、哦、那这个石斛兰呢是秋天的石斛兰，所以是秋石斛兰、哦、它其实放给天养，它上面呢其实是有一个小树、哦、那有点像遮阴一样、哦、那其实呢它放在这里。反而开得不错、哦、这个蛮有趣的、哦、不过它的下层呢其实有一些下层的兰花就没有长这么好、哦、因为光线的关系、哦、秋石斛兰的季节现在开始、哦、从现在一直到冬天都是秋石斛兰的季节，你看这个是偏红紫色的颜色，上面这个是春石斛、哦、你可以看到这个应该是十八磅那一类型的东西、哦、那右边的这两颗都是属于秋石斛，秋石斛的个体比较大、哦、比较直，那其实这个还蛮好看看的哈，而且你看它种的其实用水草种，你看里头材质是那个水草，理论上是要换的啦哈。那刚好在路边的时候看到哈，嗯，新美街这里其实是还蛮漂亮的哈，是可以来走走晃晃哈。那旁边呢就是大天后宫，这也是台南很知名的景点之一。这个颜色还蛮有趣的，带有一点点橘色线条，带外框哈，算是很漂亮的品种之一。现在才开到一半不到哈，所以刚开没有多久哈。如果你想要种石斛兰种到开花呢，光线非常的重要，足够的光线它才会开花，不够的光线呢，那个花呢花量就会少非常非常多。上面还有一些那个黄金石斛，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新美街的旁边的这个。墙的那个画我觉得还蛮好看的哈，这里我觉得还蛮有趣的是这个，你看这个是它的整个墙的画哈，这里最好看的应该就是这个小画作哈，这个在那个台南的圆环的旁边进来一点点哈，里面就有这些墙的画作哈，在普通的平日的时候人不是非常的多哈，所以如果有机会的话可以来这里晃晃，是这里的小道我都觉得蛮好看的，这里头有一些这种画壁画的画作哈，这个都在里面哈。好，就在这里头。那这里头进来以后呢，前面左边就是大天后宫哈。那大天后宫是台南有名的古迹啦哈。那它是一个现在目前好像这两天在看起来在做法会还是做什么哈，所以会有那个蛮重的声音哈。那这个刚好在新美街的里头旁边一点点哈，路边刚好看到哈。那当然。秋石斛兰它开花季节可以比较久一些，好像不像春石斛兰两个礼拜就拜拜了哈，它可以开的大概一个月到两个月左右时间哈，算是比较长的哈。那左边这边就是大天后宫哈，你可以看这里哈，那里头现在目前应该是在我可能在做法会之类的哈，声音其实蛮大的哈。那我们再往前看一下，其实这一边还蛮好逛的，我一直觉得这一边的。感觉是不错的，就走走晃晃，里面有一些什么咖啡店啊，然后有一些像是哦，像这个右边这间是一间咖啡店，那躲在这里头，其实这里我很久很久没有来了，所以其实这一次来刚好就是走走晃晃，这个咖啡店看起来它的可以到晚上的时候。好，那左边呢又卖一些东西的，然后反正这边就是干干净净的街道哈，所以呢你会看到，我本来想要找看有没有其他的兰花哈，刚才看起来没有，对对，好，那左边呢是这个呢是一间吃东西的店吧哈，所以呢这里其实是蛮悠闲，我觉得是一个颇悠闲的一个小地方了哈，就是蛮悠闲的地方，那基本上呢这里。左边这边还有一间武庙吧，我记得哈。然后右边呢，其实我觉得这边都可以，有机会你可以来台南的话，可以来走走晃晃哈。这里其实还蛮不错的哈，整体感觉是悠悠闲闲的哈。那当然啦，这里的整个里头附近的小道哈，小道里面都有不同的感觉哈。其实因为我很久没有来哈，所以我觉得还蛮新鲜的，因为它。变化有点多，你像刚才我们那个墙啊，刚才跟现在的感觉又完全不一样，真的是还蛮有趣的。那这里呢就是这前面走出去是到那个西门路的地方，西门路的地方这里蛮多药局的，我觉得蛮有趣的，就是那种药店都一间一间的那种很看起来很传统的药店，其实还蛮有趣的啦，所以
很久没有来了啊，顺便刚好看到有秋石湖兰，顺便介绍一下，然后呢带你们来看看这附近的状况，走一走哈，走到这边来哈。那你看这个右边也是一样，是有蛮有造型的那个中药店，所以其实在这里还蛮有不同氛围的啦哈。那有机会来的话就走走，因为接下来就是秋冬了哈。秋冬其实在台南就不会那么热哈。像现在的天气就还可以接受，热度没有到34、35度哈，可能在30度附近，晚上有一点点凉凉的哈，感觉就是还蛮有秋天的感觉。慢慢的秋天会越来越秋天浓。感觉会越来越浓厚，那这种感觉其实让你会比较悠闲一点，不会是这么的热，这么热。不过这里呢，有时候呢在路边走一走，你会看到别人种的石斛兰啊，或者是蝴蝶兰啊，其实还蛮有趣的。右边这一间呢，其实是一间我记得是一间住宿店，不知道是民宿还是饭店。那反正呢，这里就是在整个，如果你有机会到台南的话，旁边就是武庙，然后过来这边就是大天后宫，就属于这个范畴里面，算是这个范围里面。那里头呢，除了赤坎楼、武庙跟大天后宫之外，里头还有一些些小小的店，在这附近都还蛮多的。特别是这几年的感觉就完全不太一样，就是有一点点那种文青风的感觉，相对而言跟以前比起来干干净净许多。虽然旁边还是很多机车的，这个是在这里的特色之一。那我本来想要看看有没有其他的，不过 有看到有些观叶植物蛮好看的，再等一下我们看一下旁边有一个观叶植物，我觉得还蛮漂亮的，就是你会发现这个观叶植物的颜色跟我们常看到的其实不是这么的一样。最前面那一个呢是一个武庙吧，我记得，就是它也是跟旁边有一个最早的武庙，这边有一个武庙，所以呢有机会，现在其实蛮多人在那边走来走去的，因为这一区全部都属于一个蛮有名的观光景点，那有机会的话还是可以来看。好，那不过呢现在旁边在做那个算是法会吧，还是祭典祭祀，这样声音是蛮大声的，反正武庙那边是比较没有那么大声的声音。好，我们来看一下左边这个，这个我刚才有看到，这个是一个非常有趣的观叶植物，我觉得蛮漂亮的耶，在左边这边我们看一下。好，这个你看超漂亮的，很像是胶草类的植物，有一阵子是流行观叶植物的时候，这可能是一个很热门的品种。上面这个就是无花果啦，那我们就吃的那种无花果。好，感谢收看，我们下次见咯，有机会来走走晃晃吧，我们下次见，拜拜。